所以你收到的人，在他们中间切的人，收到的那些 password data 可能是没办法读的，对吧？啊，这个就是这个软体 software 专门在做这个，所以看这样一个行的这个一个，那这个可能将来就是在哪里啊？这样的这些的 request 可能就是将来在你在做 parts 的时候，零件的时候，这些就变成你的做零件里头所需要的那些规格，就从这几个 step 慢慢衍生出来。所以你 ATM machine 里头，它也有那可能也有那个 process， 我们叫 process， 它会处理那些 data， 怎么样把这些 data 处理得安全一点，它一定是会的。所以这些在 subsystem level 里头写出来这些啊，这些将来可能就是在往下层那个 parts， 那里头就把这些需要的规格它会写出来。比如讲，刚刚我讲 valid password 这个 correctly， 这里头，那我们怎么样把那个 password 传来传去，而且传来传去也不见得人家拿去以后还可以看出你的 password 是什么。所以你只要注意的一点啊，你到银行去，你现在到中华邮政去，你要领钱，他会叫你key password， 对吧？有没有？你要注意那个 keyboard 啊，不是像我们这样1、2、3、4、5、6、7、8、9，它的1、2、3、4是跳来跳去，你们注意到这一点。啊，怎么样？有些银行也是哦，你叫他叫你打 password， 你不要以为说这个第一行是1、2、3，第二行2、3、4、5、6、7这样7、8、9连，不是这样子。他故意把你这个 keyboard 乱排，1可能排到中间，2可能排到最底下，所以你要注意看啊，哦，那这个也是这个不是噱头，这个是因为那个安全的，所以你到不同的分行，它那个 keyboard 可能不一样。排的字不一样，这个都是在做安全的动作。这个就是像这样的，在还没 ATM 的 machine 以前，这个 system engineer 怎么可以想到这样的一个 statement 就很不简单。所以当一个系统工程师啊，怎么样把这些 statement 写出来，这个是一个系统工程师。要透过可能很多的经验，还有很多的训练，才有办法把这样的一个写出来。你想象中 ，ATM 还没有出来以前，就能够写成这样子，已经是不简单。那你怎么晓得为什么 ATM 现在都是用 V-card？ 为什么？有没有想到说 ATM 当初为什么他们想到就是用一个经验去 V 这个，早期没有经验，一定大是没有经验，现在是最近才有经验，还有那个现在每一个 Visa 卡、Master 卡什么金融卡都有经验，早期是没有。那早期那个卡是什么？看 Visa， 知道吗？对，说早期都是 Visa 嘛。那这个那个 ATM， 它早期啊，它想法其实跟那个 Visa 卡是一样的，所以它是一个领现金的一个 Visa 卡。所以 ATM 当初的想法其实是在1980年代、1990年代了，因为我们的这个
Visa、Mastercard 是1980年代开始真正开始大量的盛行，是1980年代来产生的。所以那时候的我们叫 plastic money，plastic money 就是那个塑胶钱。所以那时候的想法就是说，好，你既然可以用 Visa 卡，可以去买东西，那我们为什么不能用一个很像 Visa 卡这样来领钱？想法是这样，所以还有这样一个叫做 V 卡。好，可是 Visa 卡并不需要 password， 那 ATM 卡是需要 password。为什么？为什么 Visa 卡不用 password？ 我们来分析一下，说为什么我们现在的信用卡好像都没有什么 password 不 password？ 为什么我们这里要用 password？ 我们可不可以说我们不用 password 也可以 ？One。Visa 卡为什么不用 password？ 人家把你 Visa 卡出去，他也可以买啊。但是 Visa 卡有个 password 不是更好吗？为什么这里要，那边就不要？啊？结账麻烦。你说 Visa 卡结账麻烦？是比较麻烦的，这个再加一个这个再加一个也比较麻烦的。只要卡你都没有丢的话，我不插进去，我就来领。情形不一样啊，因为在购买商品的时候，你那边输入它是，对方都很侧入的。Visa 卡丢掉也是一样，人家是不去买。这个丢掉一样，人家也可以帮你领，不过是这样子的，因为你这个是领现金，那个是领商品，现金拿了以后你是追不到的，所以它多一层的，这只是多一层的安全，其他其实都不一样，它只是多一层安全。那为什么多一层安全？就是因为现金可以领在这里，那跑掉就没了。现金最好用啊！你的商品买那个商品，假如说买的回去不见得喜欢。不过，其实还有其他原因啊。我们讲的所谓 business model， 我们叫做 business model， 就是他做生意的那个 model 是不一样的，概念不一样。这个 ATM machine。他收的手续费是那么几块钱，在美国也是会收手续费的，跟 Visa 一样会收手续费。Visa 收手续费是用 percent 来收的，它是有特别的银行，那么你每一次买东西，它都要跟你买东西的那个公司收取1到3%的费用，1到3%费用。那 ATM 呢？它当个 business model 不是。你反正领一次，不管领多少钱，在它的上限里头，收的价钱不是1到33%，而是同样一个价钱，8块、10块、20块，就这样子下去。只是它 business model 不一样。还有就是 Visa， 它的 business model 另外一个不一样的地方是什么呢？它把那一些亏损，就是你 Visa 被人家偷了，拿了那些亏损都已经算在那个1到3%里头，有意思吗？所以在美国啊，有一个法律的规定，就是说你 Visa 卡被偷了，被人家拿去这个撬取，那你被偷的这个人最高也只有
50块美金的额度你要退，其他通通银行帮你靠的，这个不卫生。啊，银行为什么那么多钱可以这样子做？因为你会做假的，对不对？但是因为它的成本不算进去，所以那个1到3%，其实是变成钱你买单了。有 Visa 卡、Mastercard 都帮你买单，银行是不会推。他已经算好说，他1年大概会被偷多少，他们都有详细的、仔细的去算。那 ATM 的 business model 不一样，它是钱，啊，它被偷的是钱哦，啊，那么它也可以学它这样子，我的被偷了就算说你的 cover， 法律手续费提高，对不对？我手续费提高的话，那么它也许可以 cover， 你不要小看那个8块钱、7块钱一次，那人多，人次多也是好几亿。但是它的加了一层，就是 free card and security password 这样子。它这样的话就可以把它的 business model 跟那个 Visa 区分过来，所以这只是一个区分它的 business model。所以 ATM 现在都是还是用 password。那 password 这个概念呢，是从有 Internet 开始才有真正的 password 这个概念。Internet 以前是没有什么 password， 像我在1970年代哪有什么 password？从来没有听过。啊，在电脑以后才有 password。在1970几年代的那时候，要用进入电脑的时候才有这个 password 这个概念。好，那么这个就是我们讲的，这个是讲的是 Core Step 2。Core Step 2，好吧，我们休息10分钟，哎。